为着维护渔业资源，渔业署是稳准用放生的方式来增加海鱼仔的族群数量。即马经过研究，邦头这种鱼仔有4成拢是放生来的，要若加辣是搁较济，有一半拢是放生的物种。即马渔业署是希望讲会当透过管理，和宗教团体的放生会当搁较专业。 海洋渔业资源并不是掠不了、取不精，要维护渔业资源，渔业署这几年来推动放流，5年来公部门甲民间超过2亿尾，平均逐年有4300万尾。鱼类主要是放流乌仔鱼、蛤蜊，虾蟹类有沙锦、斑节虾，螺贝类有海龟子、九孔等等。其中海洋大学针对野外掠的鱼仔进行亲属关系基因分析，显示黄鳍条有4成是放流的物种，蛤蜊是5成。现在放流的地点其实是有点像过去历史栖地，那这地点现在数量比较少，那我们放流出去就看到很明显的结果。透过检测鱼苗的遗传多样性，也能够确保说这些鱼苗它是不会造成野外的基因的窄化。渔业署表示，放流不是凊彩把鱼等入去海内底当活。署长张志胜表示，捌看过有团体伫东海岸放流乌鱼，鱼仔知是要死，强调放流需要伫对的时间、地点、对的物种，所以修法要求明年开始，海域放流船籍人员必须要取得认证。本年度嘛建置申请的平台，掌握全国放流的情形。选择正确的物种，而不是说这些物种我们放到海里面去影响到海洋的生态，跟影响到整个物种的均衡。宗教团体代表相信，大概募到几十万的善款来执行放流，其实压力嘛真大，乐见有专业的指导。对我而言是一个很难承受的重责大任，因为一旦放下去，浮起来，见报。 那我要去跪佛陀前面3天3夜。渔业署特别邀请宗教团体来参加记者会，希望改变无专业放生对生态造成的冲击。根据这5年的统计，民间放流大约是占总量3成。为明年开始，若放生鱼仔仔无申请，人员嘛无取得认证，会处罚3万到15万。记者林静文、王兴忠台北报道。